我们来请一位穿平底鞋的，穿平底鞋的，平底鞋的，来，现场的观众来一个啊！好，等一下，吴警官现在已经背过身去了啊！嘘，好，吴警官，两个放大镜，当时给的，现在不需要哦，就是拿尺量。对，首先吴警官要找一个非常清晰的脚印，这个比较清晰，不是那。那个情绪上面印着彪马，不对，他现在也不正常，这个走的，他不是吴警官，他不是走的不正常，他是跳着，他本来就不正常，人不正常，对，他是人不正常。这个动作是跳的个动作，这两个有点跳，哇，这两个这两步跳的是非常明显，而且还肢体特别不协调，你看就是那种，就是这个是拧的，嗯，这是拧着的，对，这年龄能看出来吗？不，他这跳的，不好分析，正常走的好分析。好，我们正常走一个，正常走一个，我们找一个正常点的人。好，吴老师，可以，对，这人还行吧，应该。老师太仔细了，那当然办案呢，你以为？这个人走路怎么抬脚抬得这么低呢？他抬得这么低不正常，又是一个不正常的。这个人并不老，但是他模仿了一个老人走的。但如果是看他的步伐，大概能看到年龄是。对，还有80了吗？这个年龄不大，这人有30岁吧，1.75米左右，身高都能知道，大概有33岁左右。这是几十年的经验，30多年。